伸过来中间，这里，两边举起来，好，左边，还有谁没有呢？这里，这里，可以挥个手哦。好，把麦克风交给你了。在台上啊，然后有时候得奖很紧张啊，像很错乱啊，有时候没有讲完整啊，或者有些人落掉，或者什么对前面的台视主镜头，我们再用力的再说一次，好不好？是，刚刚真的是有漏掉了一些。那我非常的感谢，就是刚刚讲的说带我的艺术家们，然后老师们，然后把我的文化带出来，让是认识我自己的文化。然后再来非常感谢的是家人还有我太太，再来另外非常感谢的就是一群支持我的好朋友，在音乐路上非常支持用力支持的嘎嘎乐团，这是我非常感激他们的事。那请问有任何朋友有问题想请教巴赖吗？好，巴赖，我们要送你回去看典礼了，好不好？这边请麦克风电的时候那个你保管，谢谢，这边请，谢谢。